持续关心幼儿疾病的问题，由 McDonald's 荣誉赞助的2017东森幼幼小主播选拔赛，小主播还要带观众一起向医生学习什么叫做梅将军感染。下面这一条新闻，家长要注意了。如果你家的小朋友感冒好了之后，却经常咳嗽，且一直好不了，可能就要赶快到医院检查，看看是不是梅将军是细菌性感染。因为这一种细菌，只要身体抵抗力下降，咳嗽就会发作，而且有机会传染给家里的大人与小孩。小儿科医生提醒家长，微降熏感染最容易发生在冬天进入春天与夏天进入秋天这两个日夜温差变化最大的季节，因为这个时候天气忽冷忽热，而且经常下雨，容易滋生微菌。另外，家长也要知道，儿童一旦被微降熏感染，只吃一般的感冒药根本无法治好，必须要对症下药，经过医生来使用专门对抗微降菌的药物，并且住院5到7天才能完全康复。那病好之后呢，也要注意身体抵抗力一旦下降，就有机会复发。因此，无论家长或小朋友都不可以掉以轻心。至于最好的预防方法，就是在感冒季节出入公共场合都记得戴口罩，并且要经常洗手，避免被空气中的微菌感染。以上是东森新闻幼幼小主播洛杉矶采访报道。观众大家已支持入围复赛的20个小主播，这星期的新闻播报，欢迎7月17号开始上东森美洲台官网投票，票数最高的前10名小主播将会有机会晋级到决赛。